大家好，欢迎来到安康讲堂。你能想象吗？很多原本能跑能跳的长辈，最后失去生活自理能力，甚至晚景凄凉。往往不是因为生了什么突然的重病，而是因为做了一场极其不合时宜的健康检查。我们常说预防胜于治疗，很多孝顺的儿女也总觉得爱父母就要带他们去做最昂贵、最全套的体检。但是你相信吗？在真实的医疗现场，我经常看到有些老人家本来过得安稳自在，每天去公园散步，找老邻居喝茶聊天，却在一次纯粹为了求安心的体检之后，身体状况瞬间一落千丈。这不是因为他们突然得了绝症，而是因为在完全不适合的年纪，盲目接受了一场身体根本无法承受的过度检查。请大家在脑海中想象一下，一条已经铺设并使用了70-80年的老马路，虽然路面不再平整光滑，甚至有些坑坑洼洼，但它依然能让车子平稳安全的通行。这个时候，如果你为了查验地基，非要动用重型挖掘机把路面彻底挖开，这条老路可能当场就彻底崩塌报废，再也修不回原样了。我们的身体也是一模一样的道理。当人步入65岁甚至70岁的高龄后，身体器官的反应能力与组织韧性跟40-50岁的时候有着天壤之别。一模一样的医疗仪器，一模一样的检查程序，用在年轻人身上那叫防患未然，但用在老人家身上，后果可能就是一场灾难。如果你现在已经跨过了65岁的门槛，或者你家里有年迈的父母长辈，请一定要静下心来，把这段话从头到尾听完。只要漏掉其中几句，你可能还会继续盲目迷信各种体检项目做得越多越好。很多时候恰恰就是这种拼命求心安的执念，反而把老人家推向了毫无意义的痛苦并发症里，甚至让他们永远失去了晚年最宝贵的尊严与生活自理能力。在正式讲清楚这些致命风险之前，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最专业也最实在的健康避坑指南。我也想知道大家有没有认真听进去这段开场提醒。如果你觉得这段内容对你有启发，请在评论区帮我打个1。如果觉得听起来还好，请帮我打个0。作为一名在医院临床一线服务了多年的资深医生，我今天挑明了说这些大实话，绝不是要大家从此排斥所有的医疗诊断，更不是在质疑同行医师的专业水准。大家必须明白，医疗的根本初衷是为了让人活得更好，而不是盲目追求体检报告上的完美数据。最关键的重点在于，当我们活到了一定的岁数，就必须强迫自己冷静下来，像个精算师一样，仔细权衡每一项检查背后的巨大风险与微小益处。许多在50岁时能救命的医学筛查，到了75岁，很可能就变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我曾亲眼见过太多原本身体硬朗的长辈，就因为一个毫无必要的激进检查，导致整个人生活品质彻底崩坏。我今天的唯一目标，就是要帮大家梳理清楚，面对体检究竟什么时候该果断去做，什么时候该勇敢喊停，以及当医生建议你做某项检查时，你应该如何聪明地反问医生。接下来我会详细拆解3项在临床上最常被长辈误用，甚至极容易带来严重反效果的常规检查。第一项是高龄女性定期去做的乳房摄影检查，第二项是70岁以上老人家常做的大肠镜检查，第三项则是70岁以上男性最爱做的前列腺特异抗原抽血化验，也就是俗称的 PSA 筛查。绝大多数人去排队做这3项检查时，都是抱着花钱买平安的保险心态，但你们可能完全没有意识到，有时候查出异常后，随之而来的一连串过度医疗干预对衰老身体造成的毁灭性打击，远远超过了那个慢性疾病本身。不少老人家就是因为一个随波逐流的筛检决定，不仅把健康赔了进去，失去了控制大小便的能力，甚至连原本微小却平静的生活乐趣都永远消失了。请大家务必打起12分精神，特别注意这几项，尤其是第一项。这是很多阿姨们认为做得越勤快越好的防癌标配，但长辈们真正需要的从来都不是漫天撒网的过度筛检，而是精准且适度的高质量诊断。排队交钱之前，我们必须摸着良心问自己，现在去做这项仪器检查，到底是因为身体发出了真实的求救信号，还是仅仅因为每年都做成了一种改不掉的习惯，又或者单纯只是为了安抚内心对衰老和未知的恐惧。我们先来深度聊聊第一种被社会大众视为早期发现绝佳典范的检查。乳房摄影确实曾经拯救过无数个家庭，但当一位女性正式跨过75岁这道年龄分水岭之后，事情的发展轨迹就再也不会像你想象的那么简单美好了。我们几乎是从小听到大，乳腺癌一定要早发现早治疗，所以每年做一次乳房摄影似乎是保障女性健康的不二法则。作为医生，
我举双手赞成这项检查对50到70岁之间的女性有着不可替代的救命价值。可是当女性年纪超过75岁，这个医学定律就开始发生极为奇妙且危险的逆转。到了这个高龄阶段，继续坚持定期做乳房筛检所能带来的实际寿命延长效益会呈现断崖式的下跌。不仅如此，它反而会给老人家带来2个极其恐怖的巨大风险。第一个风险是精密仪器会毫不留情地揪出那些即便留在体内一辈子也根本不会对生命造成任何实质伤害的超微小病灶。第二个风险是就因为发现了这么一个小黑点，长辈会被瞬间卷入一个极其沉重且完全不必要的残酷治疗绞肉机里。很多时候把老人家折磨得痛不欲生的根本不是那个肿瘤，而是当我们在影像片子上看到一个微乎其微的阴影后，全家人所爆发出的集体恐慌，以及随后盲目跟进的各种切除与放射治疗。这里必须给大家强行科普一个非常核心的老年医学观念，叫做过度诊断。用最通俗的话来说，随着人体不断衰老退化，身体内部器官多多少少都会长出一些不太完美的异常组织或变异细胞，但这些潜伏在老人体内的异常细胞，其中有很大一部分的生长速度是极其缓慢的，慢到了什么不可思议的程度呢？慢到这位长辈哪怕平平安安的活到了100岁，寿终正寝，这个体内的小肿块都不会对他的健康产生哪怕一丝一毫的威胁。这就好比你们家住了几十年的老房子，墙角根部裂开了一条比头发丝还细的裂缝，这条小缝隙可能在那儿静静地待了20年，从来没有扩大过1毫米，也完全不影响整栋楼的结构安全。但如果你偏偏因为太过神经紧张，非要花重金请工程队开着推土机过来，把整面承重墙强行拆掉，重新砌砖，这种瞎折腾反而会瞬间毁掉整座房子的根基，让老房子直接变成危楼。这就是医学上最让人痛心的过度诊断风险。很多老人家心理防线很脆弱，一听到医生嘴里蹦出癌症这2个字，哪怕是极早期的原位癌也会当场吓破胆，根本无法维持冷静的思考能力。在家属的连番劝说下，最后往往稀里糊涂地选择了对高龄身体摧残极大的激进治疗方案。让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发生在台中的真实心碎病例。林美华女士今年已经77岁高龄了，在踏入体检中心大门之前，美华姐每天早晨雷打不动的去家附近的公园快走散步，平时还能中气十足的帮忙牵着小孙子去菜市场买肉买菜。她身体硬朗得很，每顿饭吃得香，晚上沾枕头就睡着。因为她年轻时一直有定期做乳房摄影的好习惯，所以77岁那年体检季她也没多想，就照样去排队挂号了。结果这次的影像报告上赫然提示发现了一个极度微小的不规则阴影。门诊医生秉持着常规流程，立刻建议她做进一步的穿刺切片检查。就这一句话，美华姐全家瞬间陷入了天崩地裂般的恐慌之中。在等待切片病理报告的那整整2个星期里，美华姐几乎夜夜失眠到天亮，原本平稳的血压一路狂飙，整个人迅速消瘦。等到报告出来的当晚，听到极早期原位癌几个字，全家人感觉头顶的天都塌下来了。为了所谓的永绝后患，也为了买个彻底的心安，美华姐被推上了手术台切除病灶，术后还不得不配合进行了一连串的放射性治疗。就是这一整套看似标准完美的抗癌折腾，让原本元气满满、红光满面的美华姐变得虚弱不堪。高龄导致的皮肤组织脆弱，让她的手术伤口愈合得极其缓慢且痛苦。后续的放疗更是让她的胸部皮肤大面积红肿刺痛，每天像被火烧一样难受。最要命的是，一系列的药物和折腾让她彻底倒了胃口，吃不下任何东西，肌肉快速流失，她再也没有力气走到那个熟悉的菜市场了。走几步路就开始气喘吁吁。后来我们在内部调阅她的完整病理报告时，有顶尖的病理学专家明确指出，那个被切掉的微小肿瘤，其细胞分化特征显示它生长极其惰性缓慢，在美华姐预期剩余的自然寿命里，这个小黑点几乎100%不会对她的生命产生任何致命威胁。这场漫长且痛苦的战役打下来，美华姐失去的绝对不仅仅是一小块乳房组织，她真正永远失去的是她晚年生活里最珍贵、最无可替代的那份平稳的生活节奏和下床走路的自由。每次在复诊走廊上看着她现在骨瘦如柴、眼神疲惫的身影，作为同行，我心里真的堵得慌。这就是我一直苦口婆心强调的惨痛代价。有时候对抗疾病所使用的手段比疾病本身还要凶险致命100倍。各位正在听讲座的大姐们，我绝对不是在这里散布反制言论，叫大家彻底放弃所有的科学筛检。但针对已经年满75岁以上的高龄女性，如果你在平时洗澡时从来没有摸到过任何明显的胸部硬块，
乳头也完全没有异常的血液分泌物或者突然的凹陷变形，家族里也绝对没有直系亲属患有严重的乳腺癌病史。那么在你打算随大流去做下一次例行乳房摄影之前，请你务必深呼吸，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拉着你的主治医师好好聊个10分钟，你完全可以理直气壮的这样当面问医生，医生，综合评估我现在的真实年龄和各项身体指标，做这次仪器检查能带给我的实质性好处到底有多大？万一真的拍到了一个极小的静止病灶，我们除了马上挨刀子切除之外，还有没有别的温和选项？如果我这次决定先观望不做，我真的会面临马上倒下的风险吗？请大家一定要把这句话刻在脑子里，最顶级的医学临床处置绝不等于闭着眼睛一直加码做检查做手术，而是极度考验医生懂不懂得在最正确的时间点上适可而止，手下留情，这种对侵入性检查保持极度敬畏和谨慎的态度，同样完美适用于接下来我要讲的其他体检项目。如果说常规的乳房摄影只是让女性在心理上感到惶恐不安，那么接下来的这项重磅检查更是让无数长辈在生理上吃尽苦头，甚至产生终身阴影，因为它不是在体外拍个照那么简单，它是一项必须拿着长长的器械直接捅进人体内部的深度侵入性检查。这第二颗容易踩雷的定时炸弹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大肠镜检查。在消化医学界，大肠镜被公认为是诊断大肠癌的绝对黄金标准，这点毋庸置疑。对于50岁到60岁这个肠道恶性肿瘤高发的黄金干预段来说，它绝对是保命防身的最强武器。但是当你的年龄时钟拨过了70岁，甚至迈向75岁大关之后，你身体内部的器官对于这种长驱直入的侵入性折腾，其承受能力早就被打了一大半的折扣。请大家闭上眼睛，尝试联想一下那个画面。我们人类的肠道黏膜在30-40岁年轻力壮的时候，就像一条刚从五金店买回来的全新厚实橡胶水管，不管是扩张还是弯曲，都充满了极佳的柔韧性与弹性。但等我们老到了70多岁，这条在肚子里工作了一辈子的管子，早就变成了一条风吹日晒几十年、严重老化的老旧破皮管，肠壁变得又薄又透又脆，稍微受点外力拉扯就容易破裂。在这根长长的管子顺着肠道弯曲推进的检查过程中，哪怕是医生手法再轻柔，只要出现极其微小的一点点操作并发症，比如探头擦破了脆弱的肠道黏膜，引发大出血，或者充气过度直接导致肠穿孔，再或者因为器械引发了严重的腹腔感染，这些在年轻人身上可能睡一觉就能自行修复的小刮擦，对本就体弱的老人家而言，极可能当场演变成一场需要进加护病房抢救的致命打击。很多老人家起大早饿着肚子去照大肠镜，初衷明明是为了避免以后生病受苦，但无比讽刺的是，往往正是这场打着预防旗号的常规检查，反而把他们直接送上了急诊室的抢救台。为什么单单是一个年龄的增长，就会让大肠镜的致命风险成倍飙升呢？第一个核心原因在于，高龄老人的肠壁黏膜组织退化严重，防御力极弱，一旦出现机械性损伤，细胞的自我修复能力极度迟缓。第二个更折磨人的原因在于，真正把老人逼向崩溃边缘的，往往根本不是检查探头进去的那10几分钟，而是检查前长达2-3天的地狱级清肠准备工作。为了保证肠道内部干干净净，方便医生观察，老人家必须要在短时间内强行灌下几大瓶极其难喝的强效泻药，然后一整夜不睡觉的在厕所和卧室之间来回狂奔腹泻。这种剧烈的非正常排泄过程会导致老人体内水分大量流失，瞬间引发严重的脱水症状和致命的电解质严重失衡。血液浓缩更会引起血压如过山车般剧烈波动。你得知道，很多去体检的长辈身上本来就带着高血压、心脏病、慢性肾功能衰退或者糖尿病。对于这些犹如走钢丝般的脆弱身体来说，光是这趟拉到腿软的清肠马拉松就已经构成了一场几乎要了老命的巨大生理浩劫。很多20-30岁的年轻人总觉得拉几天肚子就是吃错东西的小事儿，一装吃点蒙脱石散就好了。但对于70多岁的老人来说，这种摧毁性的腹泻可能会让他彻底虚脱，躺在床上整整1个礼拜爬不起来，甚至引发急性肾衰竭等更严重的可怕并发症。住在桃园市的陈秀云女士就是个活生生让人痛心的例子。秀云姐今年74岁了，平时生活完全能够自理，就是年纪大了肠胃蠕动慢，有点老年人常见的习惯性便秘。前阵子看电视天天播大肠癌的可怕，她心里越想越不踏实，去医院拿便秘药的时候，就主动强烈要求医生给她安排个无痛大肠镜做全套排查，结果噩梦从喝泻药那一刻就开始了。
在疯狂跑厕所的准备阶段，他拉到头晕眼花，严重脱水，整个人虚脱的连站起来的力气都没有，是被儿子半背半抱弄进检查室的。好不容易熬过了麻醉检查，推出来醒了之后，他就开始浑身冒冷汗，感觉整个腹部像被刀绞一样，持续剧烈作痛，吓得家属赶紧推着轮椅把他挂进了急诊科留院观察。虽然经过各种仪器扫描，万幸确认检查并没有捅穿肠子，但由于前期清肠导致的严重电解质紊乱和钾离子急剧流失，引发了极其危险的心脏早搏和全身无力。秀英姐硬生生在医院病床上躺着打了整整1个星期的营养点滴，才勉强能靠自己坐起来喝口粥。经过那次生不如死的折腾，秀英姐现在对任何带有10字标志的医院大楼都产生了极度的心理恐惧，整个人变得精神萎靡，连带着食欲也变得极差，原本极其规律的生活作息被完全打乱。你看，最后让她健康瞬间垮掉的根本不是什么大肠癌，而是那次纯粹为了求个虚假心安的盲目检查。在这里我必须要跟所有人科普一个非常颠覆认知的医学事实，大家不要闻息肉色变，并不是所有长在肠子里的息肉都会在几个月内突然恶化成要命的大肠癌，从一颗普通的微小息肉慢慢变异发展成真正具有致死性的恶性大肠癌，其演变速度通常极其缓慢，这个过程往往需要长达10年甚至15年之久。那么对于一个已经75岁甚至80岁高龄的长辈来说，我们在医疗决策时最该扪心自问的硬核问题应该是，这颗长得慢吞吞的小息肉真的能够在它极为有限的自然余生中兴风作浪，造成致命危害吗？现实中最荒谬的盲点就在于，我们往往倾尽全家之力，试图去排查和彻底消灭一个要等10年后才可能会发生的小概率危险，但与此同时，我们却极其愚蠢地忽视了今天安排的这场猛烈检查，极有可能在下个礼拜就直接重创长辈本就脆弱的健康防线，甚至让他们直接躺进重症监护室。这也是绝大多数家属在替父母拍板做医疗决定时最容易掉进去的情感盲点。我们所有人都必须强迫自己学会换一种更加豁达也更加科学的视角，去理性看待人体衰老与慢性疾病和平共处的自然规律。我在这里必须非常严肃且不留情面地提醒各位观众，现在的真实情况是，很多长辈跑去受罪，仅仅是因为墙上的日历翻到了那一天，觉得按照常规1年1度的时间表该去做体检了，就盲目跟着邻居去排队缴费。几乎没有几个家属会愿意拉着老人的手停下来，认真审视一下老人目前的真实生理条件，仔细评估一下这副老骨头究竟还适不适合去承受这种充满未知的侵入性暴力检查。健康检查绝对不该像每个月按时交电费，或者天黑了就去换个坏灯泡那样机械刻板，按部就班。你在勾选那个检查项目之前，必须要像个谨慎的投资客一样，综合考量长辈的真实年龄、过往那些复杂的慢性病史，以及前几次旧检查报告上提示的风险程度。一旦你的决策稍有不周，盲目把老人推向检查床，最后换来的悲惨结局极可能就是半夜推进手术室的紧急开刀，肚子上永远挂着排泄物的人工肛门，或者长达几个月痛不欲生的卧床康复期，为了一个虚无缥缈的心安去支付这样惨烈的生命代价，真的太不划算了。如果长辈平时上厕所并没有出现排便习惯的剧烈改变，比如没有突然连续几个月拉肚子与便秘交替，没有拉出带有暗红色血液的恐怖大便，平时正常吃饭，体重也没有出现那种莫名其妙的快速暴跌，那么面对大肠癌筛查，我们完全可以退而求其次，考虑采用对身体更加温和包容的替代方案，比如在家里就能轻松收集样本的简单粪便潜血检查。这就是一种100%完全没有任何肉体侵入性、安全性高到几乎满分的绝佳选择。下次去门诊，你完全可以非常有底气地询问医师大夫，如果我实在恐惧或者身体承受不了做大肠镜，咱们这儿有没有其他比较轻松不遭罪的平替检验方式？如果我这次铁了心就是不想做这项检查，我未来几年得癌的实际风险到底能占几%？请大家千万牢记，对于高龄的长辈群体而言，有时候最安全、最高级的医疗智慧，绝对不是仗着有医保就拼命做得越多越好，而是懂得克制，做得刚刚好就立刻收手。好，讲完了上面关于女性专属的乳房筛查以及男女通用的肠道检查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把目光聚焦在第3项极具迷惑性的检查上。这项检查对于那些70岁以上的男性老大哥来说，重要程度甚至超过了生命本身，因为它直接关乎着他们晚年最在乎的核心尊严。
对自己身体的绝对控制力，以及能不能安享一个平静祥和的晚年生活。这就是鼎鼎大名的前列腺特异抗原抽血化验，英文简称 PSA 检查。在所有的防癌体检项目里，这项检查表面上看起来是最无辜、最没有任何杀伤力的。它既不需要把你塞进轰隆隆作响的核磁共振机器里吃辐射照光，也不需要像大肠镜那样喝几大瓶泻药拉到虚脱清肠，你只需要挽起袖子，让护士用细细的针头抽走一小管静脉血就行了。整个过程极其快速，异常方便，似乎没有任何身体门槛。正因为如此，很多男性长辈在体检中心拿到单子时，连1秒钟的犹豫都没有，为了凑个全套体检的完美，大笔一挥就顺手勾选了这一项。但是今天我要极其郑重地警告各位坐在屏幕前的大哥们，这项看似温柔的检查，它最致命、最恐怖的潜在危险，绝对不是护士扎进血管里的那根小小采血针。它真正的恐怖之处在于，万一几天后报告单上的化验结果数值哪怕只比标准线高出了0点几个单位，从那一刻起，后续极有可能引发一场完全不受你控制，如同多米诺骨牌接连倒塌般的毁灭性医疗连锁反应。只要单子上的数值带了个向上的红色箭头，哪怕你身体没有任何痛感，你的大脑也会瞬间陷入无底洞般的极度焦虑之中。紧接着，原本只是抽个血的你就会被医生要求脱掉裤子，去面临极度屈辱且痛苦的前列腺穿刺切片检查，这就是实打实的侵入性破坏诊断了。而最终等待你的，极可能是一场切除前列腺的开刀手术，或者大剂量的局部放射线照射。这些后续的重型武器治疗手段会给老人的身体带来许多极度漫长、极其痛苦且绝对难以向外人启齿的永久性生理后遗症。在我从医的这些年里，我见过太多曾经意气风发的老大哥，他们原本每天清晨都能精神抖擞地出门跟老友爬山健行，退休后的社交生活丰富多彩，有的甚至70多岁了还能维持着非常健康正常的夫妻亲密生活。但就是因为在那一次纯粹为了求个全套安心的抽血检查之后，查出了 PSA 稍微偏高，被迫走上了治疗的流水线，结果他们的后半生就彻底跌入谷底，再也回不到过去那种充满尊严和活力的日子了。我们必须先弄懂一个极为残酷的医学真相，在很多高龄男性的前列腺组织内部，其实多多少少都自带了一些变异的前列腺癌细胞。但这真的是天塌下来的死症吗？绝大多数时候根本不是，因为这些特定的老年前列腺癌细胞，它们的生长复制速度往往是极其缓慢的。慢到了什么不可思议的地步呢？慢到这位长辈即便天天带着这些癌细胞吃饭睡觉，直到他这辈子寿终正寝的那一天，这些细胞都不足以发展成引发严重症状的要命疾病。这在医学逻辑上就像是我们家里天花板上安装的火灾烟雾警报器，很多时候可能仅仅是因为你老婆在厨房炒菜时不小心把油锅烧热，冒了一点点烟雾，根本没起火，那个敏感的警报器立刻就刺耳的大声狂叫起来。这种叫声只代表有烟，根本不代表整栋房子已经被熊熊大火吞噬了。如果你每次一听到这种因为油烟引发的警报声，就不分青红皂白的立刻打电话呼叫重型消防车过来，强行把你这座房子拆得稀巴烂来喷水灭火，那么这种盲目过度反应造成的家庭财产损失，绝对比那个压根没烧起来的火星子本身还要惨痛千万倍。最要命的技术缺陷在于，目前单纯的 PSA 抽血化验数值根本无法像神仙一样100%精准地帮你区分出你体内藏着的到底是那种会迅速扩散夺命的极度危险性癌症，还是那种安分守己、性格温和到根本不需要任何开刀处理的惰性良性病变。这就是为什么作为专业医生，我每次都在疯狂呼吁我们大家需要用极度克制和谨慎的态度去解读这张抽血化验单上的高低数值，千万不要自己吓自己。我必须给大家分享一个住在高雄的黄建国大哥的真实悲剧故事，听完你就懂了。黄大哥今年72岁，退休前是国企的干部，原本的晚年生活过得那叫一个滋润惬意，每天天不亮就起床去公园练太极散步，常年坚持锻炼，让他血压稳如泰山。虽然满头白发，但跟老伴的感情极好，老两口经常手牵手去逛菜市场。就在去年的一场例行老年免费体检中，负责开单的门诊医生顺口建议他，反正来都来了，不如加一项查个 PSA 抽血吧，正好凑个男性防癌全套。黄大哥大手一挥就同意了，结果报告一出来，那个数值就比正常范围稍微偏高了那么一丁点。就是从拿到这张报告单的那个瞬间起，黄大哥如同置身天堂的晚年美梦被彻底撕碎，一场无法醒来的噩梦正式拉开了帷幕。
看着那个刺眼的红箭头，全家人瞬间陷入了愁云惨雾的恐慌之中，孩子们赶紧请假，强行带着黄大哥去大医院排队做了前列腺穿刺切片。那种直接从直肠部位扎针取肉的切片过程，不仅让他感到前所未有的屈辱，更引发了严重的局部出血和剧烈疼痛。那阵子他天天在床上疼得辗转反侧，好几个晚上连眼睛都闭不上。半个月后病理结果出来了，确实在组织里找到了局部的癌化病灶，但显微镜下的细胞学特征清清楚楚地显示，这绝对属于那种进展极度缓慢，几乎呈休眠状态的温和类型。然而在大众对癌症根深蒂固的极度恐惧驱使下，也为了彻底铲除这个所谓的定时炸弹，黄大哥最终还是在家人泪眼婆娑的劝说下，无奈地签下了手术同意书。悲剧的转折点就发生在手术之后，因为切除前列腺不可避免的会伤及周围极其密集的神经和括约肌群，黄大哥开始出现了严重的不可逆尿失禁。曾经体面要强的国企老干部，现在只要稍微咳嗽一声，或者走路步伐迈大一点，尿液就会不受控制的顺着大腿根部流下来，他被迫像个刚出生的婴儿一样，每天二鼓作气的随身穿着厚厚的成人纸尿裤，或者垫着厚重的尿垫。这种每天身上散发着尿骚味的日子，让自尊心极强的他感到无比的羞耻和绝望，而更让他痛不欲生，甚至连对儿子都无法启齿的隐痛，使手术彻底破坏了勃起神经。他原本极为美满和谐的夫妻亲密生活，从被推进手术室的那一刻起就彻底且永远的消失了。遭受了接二连三的自尊心毁灭性打击后，曾经那个开朗健谈的黄大哥变得郁郁寡欢，他把所有退休老友的电话都拉黑了，每天把自己反锁在家里，再也不肯出门下棋喝茶，整个人性情大变，动不动就因为一点鸡毛蒜皮的小事对着老伴发脾气，变得极度易怒又极度退缩。大家仔细回想一下，在跨进那家体检中心抽那管血之前，黄大哥的身体完全没有任何排尿困难的症状，他活得健康又尊严。但是在这个试图消灭隐患的检查和连串治疗之后，他的命虽然保住了，但他却永远失去了作为一个成年男人最核心的尊严与快乐。如果当初在看到那个略高的抽血数值时，能有一位不随波逐流的良心医生坐下来拍拍他的肩膀，明白地告诉他，大哥，你这情况其实完全可以选择医学上非常成熟的主动监测方案，根本不用急着挨这一刀。如果他能早点听到这句话，或许他这最后的十几年晚年光景将会是一幅完全不同、充满欢声笑语的美好画卷。这就是我今天无论如何都要强行塞进大家脑子里的一个顶级医学策略概念，它叫做主动监测。请各位长辈务必认清一个常识，主动监测绝对不是一旦不幸查出体内有异常癌细胞，就意味着你必须立刻像赶赴刑场一样躺到手术台上，让医生切个干净。对于许多70岁以上被查出患有缓慢型前列腺病变的高龄男性，全球最前沿的医学指南其实更推荐医生采用极其保守的策略，那就是定期叫病人回来抽血，追踪数值的起伏变化，密切观察病人平时小便是否通畅等日常症状。只有在漫长的监测过程中，确实发现化验数据出现了极不寻常的飙升，或者病人的排尿症状出现了明显的恶化干扰时，医生才会果断出手进行积极的药物或手术干预。请大家听好，这绝对不是毫无医德的放任可怕的疾病不管死活，而是一种在深思熟虑后高度权衡利弊得失的极其成熟且周全的顶级医疗决策。采用这种以静制动的方法，能够最大程度的让高龄长辈在严密监控病情发展趋势的同时，依然能够长久且体面的保有极其优质的日常生活品质。不仅能保住正常的排尿括约肌功能，能维持男人的正常生理机能，更能稳住长辈不被恐惧击垮的心理健康。针对那些早已跨过70岁门槛的老男人来说，保住现有的尊严和生活，这往往比简单粗暴的直接在肚皮上动刀子挖肉要明智且高明得多。今天我索性就把大实话彻底说开，很多做了一辈子硬汉的男性长辈，到了风烛残年，他们内心深处真正恐惧的，其实早就不是死亡这件事情本身了，他们真正在无数个黑夜里怕得发抖的，是彻底失去身为一个独立个体的基本尊严。他们极度害怕未来的日子里，连吃饭穿衣这种生活小事都无法自理，害怕每次翻身拉屎撒尿都必须毫无廉耻的依赖护工或儿女的帮弄，更害怕因为神经损坏导致自己像个水龙头一样无法控制每天的排尿。这种尊严尽失，连狗都不如的悲惨落差，对任何一个要强的老人来说，其心理打击都是极具毁灭性的。然而最让人深感遗憾和愤怒的是，
很多门诊的医师在跟病人家属讨论体检报告时，眼睛往往只死死盯着电脑屏幕上那几个冰冷跳动的数据指标。他们满脑子想的都是怎么把异常数据强行压回正常区间，却彻底且冷血地忽略了坐在对面的那位长辈，其内心最深处对失去生活掌控权的极致恐惧。我请各位年轻的家属试着去理解，对于绝大多数的高龄长辈来说，能够每天清清爽爽，像个拥有完整人格的正常人一样有尊严地活着，这种自由往往比插满管子多活个痛苦的3年5载，却只能像块烂肉一样天天卧床不起，要珍贵和有意义10000倍。这不仅仅是医学层面的考量，这更是我们作为后辈家人以及专业临床医师最应该去深刻体恤和拼死守护的人性底线。所以正在看视频的老大哥们，听好了，如果你现在每天上厕所根本没有任何严重的排尿困难，尿液的颜色清亮透明，完全没有莫名其妙的血尿，身上的骨头也没有那种钻心刺骨的转移性疼痛，体重也没有在几个月内毫无原因的断崖式减轻，那么下次去医院请千万不要把那个抽血验 PSA 的项目当做体检必做的例行公事勾选项。万一你真的已经被查出数值偏高，也请你在复诊时挺直腰板去质问你的医生。你可以这样反问他，医生，就算我的抽血数值高了一点点，如果不马上穿刺，我们下一步的保守观察方案是什么？如果真的要穿刺，甚至做切除治疗，术后尿失禁或性功能丧失的副作用风险概率有多大？我有那个坚强的心理素质去承受吗？我可以坚决要求暂时只做定期抽血监测，而坚决不动刀子切肉吗？真正拥有大智慧活得通透的聪明长辈，绝对不是那种拿着体检单把所有昂贵的高科技检查全都盲目勾选好，勾到满屏才觉得心安的胆小鬼。真正聪明的长辈是那个头脑极其清醒，知道自己这副老身子骨究竟什么折腾值得去做，什么致命的深坑必须保持绝对距离的智者。我们这群做老年医学的人，每天拼尽全力想要做的唯一一件事，就是去死死守护住你们那份来之不易的晚年平静，而不是披着科学的外衣去暴力打破它。一个人到了晚年，最大的幸福和好运，有时候恰恰就隐藏在当我们走在那条充满了各种诱惑与恐慌的现代医疗高速公路上时，能够比别人更懂得在最危急、最容易迷失的岔路口，果断且坚决地踩死脚下的刹车踏板。现在很多社会观念把家庭伦理绑架了，导致很多家庭都有一个非常根深蒂固且极其危险的念头，总觉得儿女只要有出息，足够爱父母、孝顺父母，就必须年年花大把的钞票带他们去顶级机构做最贵、最全面、最具科技感的全套防癌大检查。但我今天必须非常诚实且刺耳地向所有屏幕前的家属们泼一盆冷水。对于那些已经满脸皱纹的长辈来说，这种迷信医疗干预越多就一定越好的固执观念，其实背后隐藏着随时会要命的巨大深渊。因为老人的五脏六腑和免疫系统真的就像一部在泥泞路上跑了70、80年的破旧老爷车，这种老机器你可以温柔地给它加点好机油保养一下，但绝对经不起拆卸发动机级别的大动作折腾。20、30岁年轻人的细胞修复能力强如怪物，就算做错了检查或者盲目挨了一刀，术后也能在短时间内迅速结痂复原，继续活蹦乱跳。但70、80岁的长辈一旦因为一次不必要的激进检查不幸引发了像内出血、大感染这样的严重并发症，往往就会像多米诺骨牌倒塌一样，这辈子就此彻底一蹶不振，永远被死死钉在了狭窄的病床上。很多出钱出力的家属往往只看到了那些宣传册上写的早期发现极小概率的好处，却在冲动做决定的那一刻彻底忘了去用大脑计算这种过度医疗处置可能给父母带来的如泰山压顶般庞大沉重的副作用代价。你知道吗？长辈在内心深处其实并不只是单纯害怕生一场大病，他们夜深人静时真正恐惧的睡不着的是从此以后永远失去那份能够依靠自己的双腿走去厨房倒杯水，走去饭桌前大口吃饭的生理自由。他们怕极了自己从一个曾经在家里呼风唤雨的照顾者角色，瞬间沦落为一个连擦屁股都要看别人脸色、毫无尊严的被照顾者。在我们现代老年医学的殿堂里，所有权威专家的终极目标早就已经不再是去不择手段的强行拉长仪器上那条代表寿命的心电图直线。我们现在真正在拼死捍卫的是尽全力保住老人每一天的生存质量与尊严。什么才叫真正有尊严的生活品质？那就是老人每天还能凭着自己的力气走到楼下晒太阳，能自己夹起一块红烧肉放进嘴里嚼出香味，能舒舒服服的自己洗个热水澡，每天晚上不靠安眠药也能睡得极度安稳踏实。
他们的身体或许不再灵活，但绝没有那种被各种管子和针头制造出的剧烈疼痛，并且当他们看着镜子里的自己时，能确切地感觉到自己依然是一个拥有完整自尊的人。这世上确实有些高科技的微观检查，能像雷达一样精准帮你抓出体内藏着的小毛病，但这往往是一个残酷陷阱的开端，它会无情地把你拽进一连串永无止境的复查、穿刺、切片，等待报告的身体疲劳与精神焦虑之中。如果一场高强度的现代医疗介入所强行带来的生理破坏与心理副作用，已经远远大于那个疾病本身所能造成的实际伤害，那作为患者和家属，我们就应该有着壁虎断尾求生的魄力，适时且果断地收回伸向医院的手。请记住，最高级、最负责任的好医疗，并不总是像冲锋陷阵的战士那样拿着手术刀永远勇往直前。在复杂的衰老生命面前，有时候懂得克制地后退一步，懂得在医疗干预单上学会适度的留白，不去做过度惊吓身体的愚蠢举动，反而才是一名医生、一个儿女对长辈所能展现出的最大、最深沉的温柔。这种面对生死衰老时的从容退让，需要极高的智慧去参透，更需要极大的勇气去抗衡外界那些大惊小怪的声音。除了显而易见要掏空钱包的金钱花销，以及肉眼可见的身体器官被切除损害之外，在这场盲目追求心安的医疗游戏里，还有太多极其致命的隐形成本，是我们从未认真算进总账里的。比如，当长辈被抽了血或者切了片之后，在家里苦苦等待判决报告出来的那2个星期里，老人经历的可是无数个吓出冷汗、盯着天花板发呆的失眠夜晚。再比如，当那个模棱两可的化验结果被扔在桌面上时，整个家庭所有成员为了该不该动刀而爆发出的激烈争吵与撕裂的决策压力，还有长辈因为一个处于临界点的模糊检验数据而被迫背上的长达数年提心吊胆的长期心理恐惧。很多时候，悲剧的源头就在于长辈的肉体都还没被那个慢性病魔真正击垮打败，但他们脆弱的心灵防线却早就已经被这种毫无人性温度的过度频繁检查给提前逼到崩溃边缘了。看着老人每天被吓得魂不守舍，这难道是我们当初满怀孝心带长辈去体检中心排队的本意吗？答案当然是100%绝对否定的。请每一位老人家，每一位陪伴在侧的儿女死记住一件事，身为一个拿着医保卡缴费看病的病患，长辈绝对不仅只是躺在床上的弱者，你们是拥有绝对合法且正当的医疗权利的。你不仅有权利拿着报告单向医生多追问几次为什么，你更有权利大声要求穿着白大褂的医生用你能听懂的白话文把所有利弊彻底解释清楚。你有权利要求拿着单子回家好好考虑几个星期，甚至在充分了解了所有的手术风险和开刀后遗症之后，你依然有绝对的权利果断摇头选择，拒绝任何治疗。请千万不要有心理负担，这绝对不是在故意找茬刁难辛苦看诊的门诊医师，我们鼓励你这么做，完全是为了让医生和病人双方能够站在完全平等的信息对称面上，共同商议并做出最符合你们自己生命价值观的核心决策。每个人只有一次生命，你们辛苦打拼了一辈子换来的最后余生，绝对不该被冷冰冰的仪器数据绑架，而应该由你们在头脑最清醒的时候自己把控方向盘，做出最终的决定。在今天这部充满了残酷真相影片的最后，为了避免大家一离开医院就全忘了，我特别想送给大家一份可以立刻抄在纸上带去门诊的超实用行动计划。未来无论什么时候，当有穿白大褂的人建议你或者你的老父母进行任何带有侵入性的检查或者治疗之前，请各位大哥大姐无论如何也要深吸一口气，勇敢地看着医生的眼睛，大胆地问出这3个极其关键的灵魂拷问。第一个问题，医生您老实告诉我，做完这项昂贵的检查，哪怕查出病来了，这对改善我目前每天的生活品质到底能有什么立竿见影的实质性帮助？第二个问题，万一这项精密检查真的查出来我的身体某个角落有微小异常，你们下一步的标准处理流程是什么？凭我这副一把骨头的老身板，我真的还有足够的体力去硬扛接下来的手术或者化疗吗？第三个问题也是最狠的问题，医生，如果我今天就是铁了心选择现在先不做这个检查，先回家观察，那么在我剩下的有限寿命里，我可能会面临的最糟糕、最坏的自然风险究竟是什么？只要你能在门诊室里顶住压力，多问出这简单的3个问题，就绝对能帮你像一张超级滤网一样，
强力过滤掉当下医疗环境里无数个极度冲动且根本没有必要的过度医疗决定，也请大家把心安安稳稳地放回肚子里，真正有医德。有专业素养的优秀主治医师绝对不会因为你像个好奇宝宝一样，多问了这几句就对你甩脸发脾气。恰恰相反，当他们看到一个如此理智、如此懂得评估利弊的清醒病人在为自己的健康全权负责时，他们心里不仅会感到极大欣慰，甚至会对你产生由衷的敬意。好了，讲了这么多干货，让我们再次快速在脑海里回顾一下今天重点警示的这3项容易导致严重翻车的高风险过度检查。它们分别是针对高龄女性带来极大过度诊断风险的常规乳房摄影，对70岁以上老人肠道可能造成毁灭性穿孔打击的大肠镜，以及极易诱导70岁以上男性被迫丧失生理尊严的前列腺 PSA 抽血大筛查。在这里我必须要再次郑重其事地强调最后一遍，我把这其中的恐怖利弊剖析得这么赤裸裸，绝对不是在鼓吹伪科学，更不是叫大家从此以后生了病绝对不准去医院做检查。我真正的目的是要在你们被恐慌冲昏头脑之前，大声提醒大家，人体的年龄老化会从根本上彻底改变绝大多数常规医疗行为原本的面貌与存在价值。我们在这个高龄阶段真正应该极力追求的是那种能够根据每一个老人的身体特质、慢性病史量身定制的个性化温和医疗方案，而绝对不是像养殖场一样把你赶上流水线，照单全收那些工厂式的冰冷统一检查。各位耐心听到这里的大哥大姐以及孝顺的年轻家属们，今天这堂课我们掏心掏肺地聊了这么多极其残酷的医学现实与人性抉择。如果听完之后你的脑子记不住这么多复杂内容，如果你最终只能带走一句话，那我希望你死死记住的仅仅是这件事，那就是当你们站在极其强势的现代医疗机器面前时，你和你的父母绝对有权利先停下脚步，看清楚周遭风险，听听内心的声音，再做决定。现代医学能够发展到今天这种程度，它最伟大的地方却是在于能够利用科技的手段去延续和守护生命的存在，但这仅仅是活着的长度而已。而一个鲜活生命走到黄昏时最迷人、最美丽的地方，其实永远都在于那种不被机器插管干预的灵魂宁静，以及能够自己支配大小便、自己决定吃什么的身体自主权。如果您在认真听完之后，发自内心的觉得今天这部影片里传达的医疗观念非常颠覆认知，且对您或者您身边深爱着的老人家有着如同敲响警钟般的巨大帮助，请千万不要吝啬您的手指，一定要把它分享转发给所有在家族群里关心健康的长辈们。当然也请大家千万别忘了订阅我们的安康频道，并顺手开启小铃铛。最后做个小测验，如果您觉得今天这段不拐弯抹角的硬核内容对您极具实用价值，请帮我在下方评论区敲下一个一字。如果您还是希望我下次能把这些医学名词解释的再简单直白一点，请帮我敲下一个0字，请永远在心里默念这句话。一个幸福安康的老年生活往往根本不需要再强行加入更多激进且破坏性的医疗处置，而是极度需要家属和长辈共同停下来，去做出更多克制且明智的保守决定。在这里由衷的祝愿天底下的每一位长辈都能成功避开医疗深坑，拥有一段平安、健康且充满尊严的美好晚年生活。